没良心的人千万不能帮，没人性的人千万不能帮，帮来帮去帮出个仇人来。你对他越好，你对他帮助越大，他以后会伤你越深。你对他掏心掏肺，他能让你撕心裂肺。不懂感恩的人千万不能帮，不仅不领情，还得吃大亏。是蛇都冷血，是狼都无情。蛇暖不热，狼胃不熟，农夫救蛇反被蛇咬。没良心的人蛇蝎心肠，你暖热了他，他就要咬你一口。恩将仇报算计你，东郭救狼险被狼吃。没人性的人狼心狗肺，当面一套背后一套，用你的时候好话说尽，用完你的时候一脚踢开，无情翻脸过河拆桥。没良心的人蛇蝎心肠，没人性的人狼心狗肺，忘恩负义伤害你，帮了他们那就是等于在伤害自己。你的善良，你的真心一定要给对人，虚情假意的人千万不能帮，吃了亏上了当才能看清人啥样，别对谁都掏心掏肺。天黑路滑，人心复杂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不要被披着羊皮的狼欺骗了，不要相信鳄鱼的眼泪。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，对于没良心的人，没人性的人，不懂感恩的人，心狠一点，收起你的好心，请果断一点，不要心软去帮助他们。都说心软不是病，但是心软起来要人命，因为你不对他们狠，他们就会对你狠。千万别把你的真心给那些没良心的人。